好，接着再继续看到县议员陈英妹则是针对了南区的农路新建问题以及193线道路拓宽的规划。那么向县政府是提出了质询，也希望县府能够重视地方基础的建设新建，同时县府也要规划193线的拓宽，让地方有发展的潜力。县议员陈英表示，瑞穗乡、玉里镇、富里乡以及卓溪乡的原住民朋友们都是以务农为主，而农路可以说是他们最重要的经济动脉。而在3号的县政总咨询当中，来为南区的农民们来争取地方基础建设，就咨询我们的这个刚刚我讲的农民的通行的运送农作物的通行的那一条路，那个土地还是国产署的，希望国产署同意的话，我们就开一条农路，让他们这些年轻人认真工作，才不会去做坏事，然后做得很好。他们去务农的话很忙，又有钱赚，又有收入，对家庭来讲是有帮助，所以我才会讲这一句话。啊，另外的事情就是像那个我们丰年祭，每个部落他的分的那个丰年祭的费用是多少，我不了解，我要一一了解，所以要他们书面给我，让我了解。那当然也希望是说我们农业处要亲自到现场去看，才能感受到像我一样，我都亲自到山上去，到现场去怎么样都知道，然后你要发表讲出来的时候会比较好啊。就像建设处在帮我们做那个花64线，那时候也是傅昆萁时代，从凤林移到那边去，包括那个193线，这些我会再用书面给他们了，因为主要就是193线这边这条路还很窄，它有做一段路，非常宽，很好，很漂亮，但后段往北边。往北边到光复这边，我从以前我就提了这一件，就是把这条193线拓宽的话，骑机车的那些年轻人都很喜欢从那边通行，啊，一方面我们运送作物也方便啦，观光客也会走这一条路，这个景观路非常好呢，看得到的话，这真的讲是非常好的。县议员陈英妹表示，县府农发处应该多倾听农民的需求，有天然灾害的时候来现场来了解，才能够解决农民的需求。也希望县府能够重视南区的农民。记者周荣义华视报道。